这个教程是教您如何在 NACE 官网上进行续证。首先输入 NACE 官网网址 3w.nace.org， 点击右上角的 Login， 输入您的用户名和密码，点击 Login， 点击左手边的 My Certification Portal， 再点击左手边的 Complete Form。在这个页面中，您将会看到 New Forms、 In Process Forms 和 Complete Forms。 New Forms 表示您现在可以延期的证书名字， In Process Form 表示您已填写但并未提交的申请， Complete Forms 表示您已提交的申请。选择 New Forms。 在这边需要提醒的是，如果您有两张证书需要延期，那选择证书等级较高的进行延期就可以了。比如说您有 CIP1 和 CIP2 需要延期，那您只需要选择 CIP2 进行延期，那您的 CIP1 在您 CIP2 延期成功之后将会被您自动延续。选择您需要延期的证书名字，点击 Next。 这个页面中您需要输入您的公司名字、地址及您现在的工作内容，输入成功之后点击 Save， 然后点击 Next。 这个页面是延期的用户协议，在您阅读完成之后，在左下角输入您的名字缩写，之后点击 Submit Form， 进入支付页面。支付的费用， NACE 会员240美元，非会员450美元。支付的方式您可以选择信用卡、银行转账或者支票支付。如果您选择支票或者银行转账，也将会在下个页面中告知您如何进行后续操作。